刚刚宣布从空政文工团退伍不过一周的时间，韩红已经迅速转变身份，担任华洛娱乐董事长兼 CEO， 打造自己的传媒帝国。12月16日，韩红携手新公司在北京举办了以娱乐正当红为主题的新生见证礼，那英、毛阿敏、李晨、白百合、胡海泉、胡彦斌、谭维维、袁泉、张卫健等纷纷到场助阵。感觉半个娱乐圈的明星都到了，有木有？韩红老师，你确定不是在展现自己的朋友圈？今天来的只是一小部分，有一大部分都在拍着戏啊什么的，都在戏上，所以确确实实来不了，对吧？有没有被韩红的好人缘吓到？确实如韩红所言，今天来到现场的只是他朋友圈中的一小部分而已，没能到现场的大明星们也都纷纷通过 VCR 送上祝福了呢。范冰冰、马云、黄晓明、谢霆锋、黄渤、杨幂，看到小编我都不淡定了。话说这么多的大腕中，素颜的那英、白百合可真真强劲，那英的气色虽然不太好，可胜在搭配时髦。反观白百合，无论是服装还是造型，都让小编我大跌眼镜，尤其是五四千年头和黑框眼镜，真真是兴味全无。